新北市淡水国小美术班每年都会在6年级毕业前举办一场毕业成果展，而今年从5月初开始到5月21号，在淡水艺文中心地下室举办一场主题称为“奇异森林”的毕业作品成果展。不过今年遇到国内疫情影响，同学们所辛苦排练的森林舞曲表演没有办法邀请家长贵宾们来到现场，只能透过网络的方式让大家看到美术毕业班同学们所展现的奇幻世界。淡水国小美术班每年都会在6年级毕业前举办一场毕业成果展，而今年从5月开始到5月21号，在淡水艺文中心地下室举办一场主题为“奇异森林”毕业作品成果展。不过今年遇到国内疫情影响，学生们所辛苦排练的森林舞曲表演无法邀请家长贵宾到现场，只能够透过网络的方式让大家看到美术毕业班学生们所诠释展现的奇幻世界。那我们小朋友真的没有因为疫情，他们的作品有受到任何的打折，真的非常的精致优秀那期待有更多的人来看见我们淡水国小在艺术方面的努力，那也看见淡水国小在美育的教育上的一个开展性。校长表示，淡水国小美术班伸展孩子艺术领域，培育美感素养，从中建立自信与探索自我潜能为目标。在课程设计上面，除了基本的视觉艺术以及立体创作之外，也特别强调材质上的体验，还有肢体开发。而这一次展览的作品相当丰富多元，展出大约有300件的作品，包含彩画设计、水墨版画、立体造型、刺绣、陶艺等等，有27位的小画家运用创意，挥洒出一座艺术森林。我们这一组是介绍星球人，然后这些星球人就是我们班从零开始，从气球，然后吹一个很大的气球，然后自己带的材料做的，就是每个人都用不一样的材料做出不一样属于自己风格的星球村。植物之声、山水之声、动物之声和花卉之声，这是我们全班共同的集体创作，里面包含了奇异森林的元素。在画画的过程中，让我们学到了只要齐心协力、互相扶持，就能做出伟大的作品。我觉得奇异森林就像是我们同学之间的友谊，还有团结合作，就像动物一样，他们也会团结合作。这次的美展非常的感动。那我们借由这一次的题目，带着孩子从心灵出发，去描绘出他们自己心灵的绘画，然后也创作出自己的作品来。虽然说最近疫情很严重，然后我们在这个月里面做了不短活动，同时也准备了一个很盛大的舞蹈表演。我们邀请了花精灵，还有天鹅湖，还有森里面的小鸟，在舞蹈的场地上一起跳舞，然后希望这样的舞蹈可以带给小朋友不同的毕业回忆。老师表示，为了这一次的毕业展开幕，淡水国小美术班的学生特别准备开幕表演，由舞蹈老师共同创作森林舞曲，透过肢体语言呈现森林里花精灵、天鹅还有小鸟共舞的盛况。而舞蹈服装道具都由家长和孩子共同制作，另外也展出4幅的大型集体创作，截取动物、植物、花卉、山水的意象来描绘奇异森林的主题风景。而展场有另外一区星球村，利用多元媒材形塑奇幻的森林村落。学校表示，美术班的生活就如一座艺术森林，每个阶段都呈现不同的风景，看见不同的精彩，也期待孩子们用美术探索更多的奇幻世界。记者许端义淡水采访报道。